歌 Junior 始源东海1月13日来台，与女主角陈意涵、白欣慧同聚记者会，为偶像剧华丽的挑战冲收视率。今日四位赛剧参加粉丝见面会，一登场立刻引来粉丝疯狂尖叫。我们先拍照，哇，先合影留念，先合影，先拍照啊，先拍照，拍照，拍照，哇，最后一个公开的行程，视线呢？我们看到当日有近千名粉丝前来捧场，问到自己是谁的粉丝时，调皮的始源抢陈意涵的话，表示 Super Junior， 而两位女生则应和，但小时候都很喜欢孙耀威。他们喜欢 Super Junior。对，我们从他问我们追星的经验。我追星哦，没有哎，可是我以前小时候很特别喜欢几个男艺人呢、啊。嗯，我小时候对很喜欢 Super Junior， 长大以后喜欢 Super， 小时候很喜欢孙耀威。我喜欢大家到就是只要穿吊带裤的男生，我都会对他们大大的加分。我小时候也喜欢孙耀威。华丽的挑战是台湾首部与韩星合作的偶像剧，虽然邀请到超人气 Super Junior 始源东海参与演出，收视率却不如预期。被媒体问到收视率问题，陈意涵表现让全场惊愕。这部戏的收视没有预期中的好，是不是要赶快再上？他们不知道，不要讲。不好意思。